今天早上5点又起来了，今天带了3个伴儿，今天继续上山采蘑菇。今天我们换地方了，换那座山了，不能再上那个地方了，没有了。太阳还没出来呢。哎，过个小河溜。才上山就看见一小趟儿，哎呀，整个大山今天就我们4个人，咱也碰见1吨呢。今天来的另一座山，这座山才出啊，别的地方有的地方都大了，这座山才出，看看。今天第1个满桶了，给，哎呀，纯纯的又是小蘑菇头啊！我这才捡这些，人家都满了。他的干净。哎呀，真好啊！看我，哎，也没少抠。我有2个烫了膜，有半桶了，快来看看来，有半桶了。我这别照了。一照你得说，哎呀妈呀，那种踩更埋汰，这都是我踩的埋汰。啊，我看了，你看摘的。哎呀，真不抢错，了，抠着呢，抠着老多了。我寻思没寻思这块有，上来一脚，一脚给踩，慢慢踩，我不跟你抢了。啥叫慢慢踩？你瞅这玩意儿，这给这个给你了，快点的，哎，那边有一吨，快给你了。这个给你了。哎呀妈，这么大一吨呢，我都没。哎呀，这吨我要。哎呀妈来，我给你哎呀，你看拍没拍这是？拍了。哎呀，这个还小了，这个。还嫌我小。脑挖掉。哎呀，好，今天的蘑菇开花了。哪呢？找不着，找。你给他哎看呀看。哎呀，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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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完了。看看这个，哎呀，这好，这个好。哎呀，哎呀，碰见一片满桶了，看看。哎呀，今天过了瘾了，没时间拍视频，疯抢啊！瞅瞅，满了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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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好，大葡萄似的。这个好，这个好，快采，快采！哎呀，你一会儿没有了，你不采。已经满了啊，装不下去了，倒袋里吧，倒袋里采下一桶。哎呦我，哎呦我，太多了！哎呦我，行，不用你了，不用你了，采下一桶。哎呦，好了。哎呦，这以后要我拍摄，快点的给我一堆啊！好，别让我给你拍啊！好嘞。好。满了，该装袋了，你也该装袋了。妈真好啊！看今天这蘑菇，妈带劲呢，看带劲。一人采了半袋子，休息了，吃饭了。挨着那4堆，妈真带劲。今天过了瘾了，吃完饭继续。有没有见过这种蘑菇的？紫色的，头一回见。叫什么蘑？这是花脸蘑。花脸蘑，可贵了，这块卖。我都不认识，第一回见。今天采了点烫的蘑，晚上回去煲汤喝。都说这玩意儿打汤好喝，咱也回家尝一尝。走了，回家了，打道回府了，一人背一半袋子，回家了。今天结束了，采了一早上蘑菇，一会儿回家继续给家人们打包发货。昨天的订单今天就可以走了。回来又溜了这些，采了一半袋子，2多半桶。这是今天早上采的啊，一袋子，我已经拿回来了，让我妈收拾。
看看，看看，秋天的蘑菇啥时候都是蘑菇头，都是蘑菇头。接下来给大家打包啊，把昨天的货给大家打包，等会儿就发走了。这是1斤的量，这一大包，这是1斤伏魔。这个是秋蘑，一斤一大袋的量啊。让我妈在家整吧，慢慢的拾到吧，慢慢收拾吧。我去给家人们邮货去。你看拾到出来的多好。